欢迎两位。我看你们俩的这个资料的时候都挺棒的，你知道吗？非常厉害，这两个人我觉得学历是本科对吧？对。然后都当过兵还、是的。是大学毕业以后服的兵役，还是说当兵的时候去考的军校，是怎么一种情况？我跟他都是大学毕业之后去当的兵，但是就是说两人当兵不在一块儿，我在湖南当兵，他在湖北当兵。哦，很厉害哈、你看现在都退伍了对吧？对，然后服完兵役了，真棒啊！这俩人是什么情况下认识的呢？一个在湖南当兵，一个在湖北当兵。就是有一年休假，他是我战友的朋友嘛，然后一起去玩认识的。你们恋爱几年了？恋爱一年多了吧。今天为什么来？他要来的。是我要来的啊，因为我觉得他就是情商特别低，然后我不开心了，然后跟他说，他就从来没有正确安慰到我，然后每天都给我负能量。哦，就是他的出现是我的生活和我的工作中的绊脚石，我完全不能忍受他。我的天哪，这怎么了？这低到什么程度了呢？这个情商啊！最近他竟然和我说，我除了长得好看之外，什么事都做不好，还说我去他们家店里跟他妈妈相处啊，朋友啊都相处的不好，甚至嫌弃我脾气大。最过分的是说咱俩就是认识一年多了嘛，到现在不知道喜欢我哪点好，说咱就这样分了算了。那天我不都跟你说了吗？是因为喝多了酒，然后那时候工作啊生活上面琐事比较多，所以一时冲，所以才说那些话。我不都跟你道过歉了吗？你觉得说出那些话来道个歉能安慰我心灵吗？你知道那些话多伤人吗？他每次就是这样，情商低到一种我无法理解的地步。他对你好吗，姑娘？就是关心人、照顾人这方面，因为可能是当过兵嘛，挺仔细的。就是说话说的特别笨，然后有的时候就因为他说话嘛，导致我的生活跟我的工作就是说可能会受到影响。你举几个例子给我们听听好不好？好的，就是说朋友方面吧。有一次我跟他出去玩嘛，他喝了点酒，他朋友打电话让他开车去接他朋友的父母。当时他自己也知道自己喝多了不能酒驾，结果他直接在电话里跟别人说，我女朋友不让我去。你是不让我去啊？那不让我去就直说嘛，都几个关系那么好的朋友，你跟人说，你说我喝酒了没法去不就得了吗？对呀、那么多理由你干嘛拿我当挡架牌呀？我当时也没想那么多，就直接脱口而出了。行，他每次都这样。这事还好，还有别的事儿吗？还有很多呢。比如说我工作嘛，之前因为我退伍了之后就是当模特嘛，就是有一次活动就是比较远，报酬也比较低，他不问男朋友吗？跟他抱怨了几句，结果他一气之下翻我手机，直接跟我们领队打电话说，哎，你怎么可以给我女朋友安排到那么偏远的地方工作，工作量那么大，然后工资还给的那么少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你不是不想去那就不去吗？那我就直接跟你领队说了，我也不喜欢你做模特啊。那你可以直接这样跟我们领队说吗？你做模特有什么好，穿那么少给别人拍来拍去的，我就不喜欢。这小伙子多实在啊。但那是我的梦想啊，再说了我工作那是我的领导，你说那句话我领导会对我个人有意见，会影响我工作呀。我不喜欢你做那个工作，正好不做嘛，那个工作就他也不是你领导的啊。哎，我看你这现在资料上面写的职业是导购员是吧？是，我现在就是因为他不喜欢，后来我辞掉我自己喜欢的工作，和他一起去他家店里做生意、帮他嘛。你家是开什么店的？建材装饰家装那行业、然后你就等于去他家店里打工了是吧？对，这不是挺好的，这矛盾不也解决了吗？根本就不好，我更不开心了。我们之间就是矛盾从这里恶化的。因为我去他家当导购员嘛，就从来没有接触过这一行，然后工资特别少，只有2000块钱工资。相比之下，其他导购员都有3-4千，我就向他提过要求说涨工资。那你要怎么跟你加工资啊？别人也是那么多钱，因为销售的行业嘛，有业绩，然后就有提成，工资自然而然高。别人都知道你是我女朋友，好，我无故跟你加几百块钱，那别人会怎么想？别人会怎么看这个问题啊？那你没有站在我角度想问题啊？除了做导购员，我还帮你打扫卫生，然后还要给你拖箱子。你知道你那些货有多重吗？我一个女孩家，然后我还要负责那些计算啊，那些账本还要我打理。那其他的导购员做了吗？那些东西我不跟你也有一起在搞吗？但是那是你家开的店呀。对，我们都在搞那个事情啊，那你为什么要涨工资啊？你自己努力，然后有业绩啊，提成工资自然而然就高了嘛。上次他也是这样跟我说的，他就觉得我强词夺理。后来我现在就是也没去他家做了，我实在是不适合他家的工作。
我有一个双胞胎姐姐，在平时她也做模特的，我挺羡慕她的。然后我跟她说，我说我不辅佐你了，我去当模特。结果她把这些话全部跟她妈说了。那我肯定跟我妈说，当时你去我店里上班，然后我妈也叫过你啊，我就直接跟她截图跟她说不就得了吗？然后你就不去了吗？截图？你怎么可以截图呢？我跟你说那么直白，阿姨听了会觉得我这人多自私呀。那以后怎样相处啊？那这样多方便啊！我跟他说你就不用去了嘛，我也省得跟他男的解释嘛。这情商是不老高的啊。反正就是情商低，我跟他妈的事情嘛，然后他不止这一件事情，平时生活中的小事也是这样子的。阿姨就是辛苦给我做了一顿吃的，然后让他给我带过来，然后我吃了之后就是不合口味，我就直接和他说了，我说那个不合口味，我说放了洋葱我可能不喜欢。结果他回去，阿姨问他说小婷喜欢吃我做的菜吗？他直接跟他说，哎，你下次别做了，小婷说不好吃。哎，你是说不好吃啊？然后我叫我妈下次别做，她也可以省事啊，你也不爱吃啊，多好。那问题是之前阿姨也微信中跟我聊过了，她问我好吃吗？我不是给你看，我跟她说好吃，谢谢吗？好吃啊，你就直说啊，这有什么不好说的？她就是不能理解我，其实我就是为了咱俩感情好才这样的。是。行，那咱们不说外人，你们俩相处处得好吗？处得也不好，我自己赚了钱就想给他买个包嘛，然后后来我给他看嘛，他第一句话直接跟我说，你干嘛给我买这种包啊，这不是我喜欢款式。那个包本来就不好看，不是有个另外款很好看、啊、他上次也是这样说的。你为什么买另外那一个啊？那我要是问了你，那还叫惊喜吗？我不是想给你一个惊喜吗、哎、你也不也跟我说有什么话就直接说，你告诉我，你也是这样跟我说的，好，我直接说你又不开心，我不直接说你也这样子，都不知道你莫名其妙的生气，生气的点在哪里。那不说我的包，那你前女朋友包干嘛还留着还让我背？他送给我的那个包就我的，那个背怪好看的，丢多可惜啊，让你背还不是心疼你，让你手机的包难受，所以双肩背包多好。他有一个包，然后就是、双肩的那种包嘛，挺可爱的、啊、然后我问他，我说你这包女孩子的，我说谁的呀？他说我前女朋友送给我的。我就当时他送给我不就我的吗？那你还在乎他谁送给我的干嘛？只要好用不就得了？他到现在都不意识不了问题的重要点在哪，纠结点在哪？他总觉得我在乎那个包不好用。其实我就是纠结那包是谁送的，是你前女朋友送的。我作为现任女朋友，我就觉得那包不应该出现，我就觉得他应该丢了。对，明白了。你是不是应该觉得他脾气挺大？对，他脾气是很大，我就觉得他脾气大。猜到了，就老跟你发脾气，对吧？不知道他生气的点，但你还莫名其妙的侧门一甩就走了，哄都哄不回来，对吧？我那是莫名其妙生气吗？你停好车了，我坐副驾驶，我又有包又有衣服的，我当然要拿握好我的包我的衣服。你下车之后直接拿手机就走了。哎，我没走啊，我就说走，但是我自己还是没走啊。我一直就是要说等一下就走了嘛，让你收拾点东西嘛，我又没走。好，哎，你妈妈现在怎么看这姑娘？我妈妈觉得姑娘就是有一点不懂事吧。啊、哦，不懂事，过去不觉得吧？过去不觉得，过去是维持得很好。就是因为他，所以才这样。他朋友也觉得我公主病不懂事。你今天为什么来呀、啊，姑娘？我来的目的就是觉得这种男孩子情商太低，我已经就是说教不会他了，我没办法了，就是说想让他变得更好一点。哦，你为什么来呢？他从那次吵架以后，他就不理我了，怎么理都不理，还拉黑微信了。那是因为你跟我说咱俩散了吧，你说的呀。那我都说了是喝酒喝多了吗？然后不小心说出来的，不小心说出来的，你心里是真这么想的吗？肯定不是这样想啊，这真不小心说出来的。哎呀，臭小子，你真不会说话。你心里有他吗？有他。他离开你伤心吗？伤心。哦，你现在有点离不开他，对不对？嗯，还可以，有一点。还可以有一点，就是你可以离开他喽。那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可以。那这是对呀、啊。说话就是这样，听上去一直给人气要死，然后我气要死了之后，他还不觉得自己就是说有错哪一点。来吧，怎么办呢？你们就帮着培训一下吧，提高一下情商吧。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这个情商吧，不是一下就能培训出来的。但我想说的是，你觉得他情商不高哈？对。我咋觉得你情商也没那么高呢？你知道他是这样的人，你也知道他情商不高，你也知道你跟他说了他妈妈做菜不好吃，他转头就会告诉他妈妈，你可以换个方式跟他沟通啊。那个我觉得他是我男朋友，我什么话跟他说？就是你除了用发脾气的方式说你怎么那么笨，情商那么低，其实你根本没有找到一个好的沟通方法，让他多少能够体谅一下你女孩子的心，所以你的情商也不太高。
你说话也太直了，真的，这谁受得了呀？我跟你说个菜不好吃，你知道就好了，你还告诉你妈，你不是挑拨我们婆媳关系吗？我也想让我妈以后别做了嘛，但也有点累啊。就你妈妈本来是好意做给人家吃，她吃完偷偷跟你说一句，说个小实话，你在中间啊，那我跟我妈也是好意啊。对呀、啊，你这样一说，妈妈的好意也变成没意义了。女孩子呢，可能一点小嘀咕，得变成不懂事儿了。你这个男人中间做的这个双面胶的功能啊，就简直一塌糊涂了。所以如果你不能够把这种沟通的方式多少变得圆滑一点，你们将来相处要出大问题的。这还没有跟婆婆生活在一起呢，你真娶了她，那这婆媳之间这关系让你挑的可真的很难往下走了。感情生活当中，无论是男孩和女孩都要找方法的。他的方法我们听到了，可爱也可气，但是你的方法更需要调整。因为你作为未来家里的一个女主人的话，你自己要找到一个女人应该有的方法。女人天生比男人更细腻，那么你去带领这个稍微笨一点的男人啊，你可以告诉他说，哎，这个菜不是特别可口，但你一定要跟妈妈说很好吃啊，下次你妈在做的时候你就说，妈别辛苦了啊，别做了，我女朋友做给你吃。你要教她呀，你不能老是他做了你觉得很可笑的事情你去训他，他越训越笨。而且说实话，你还笨到让人挺可气的。他抱怨工资少，你能不能偷偷补贴他一点啊？这个方法你都想不到吗？现在知道了。刚知道啊。啊。所以也就是他能够忍受你，他只是闹闹小脾气，你真的是笨得有点可以。你想提高他的情商，但是你只看到情商低的不好，你能告诉我情商低有什么好吗？我现在就觉得，因为之前他追我的时候我没觉得情商低，然后是头一回碰见这种情商低男人。这个男人你喜欢他什么？喜欢他这个人吧，直爽性格，不做作。直爽的性格，换一句话说就是情商低，就他有什么说什么，有不知道掖着藏着。对，然后我就不需要那么多去猜疑他。是的，所以啊，任何事物你不要只看他的一面，并且你看到一面之后你会觉得啊，放大了他的缺点，其实没那么糟糕，他只不过有点不会做事儿，他摆不清这个理儿。比如说在店里面给你多发工资当然是应该的了，他做的比其他人多，对不对？对。他要是那个导购就是导购，为什么要让他去做财务？他做财务你要给一份财务的钱啊，人的要求非常合理啊。但是你让他做财务的时候，其实你想的什么？这是老板娘，我们自己人，放心。哎，但是人提到拿工资的时候，哎，你是店员，我雇佣的，所以这是你的摆位不清。而你呢，改变别人简单还是改变自己简单呢？相对来说改变自己简单，你提高你的情商啊，你能透过现象看本质啊，他这么坦诚的对你，多么好的事儿啊！所以，小伙子，发扬光大你的直爽；小姑娘，提高你的情商。就这样。好，谢谢，谢谢曲总，涂老师。我问一下你，我帅吗？没我帅。啊？没我帅。没你帅。哎，你说话真的很真实啊。那我丑吗？嗯，一般般吧。你呀、啊，很真实，但你不真诚。你知道真实和真诚的区别在于什么吗？不知道。真实就是你看到的是怎样，你就不加思索地把它说出来。但真诚是在把事实说出来的基础上，在注重别人的感受的基础上结合起来呈现出来的效果。你比如说，我问你说我帅不帅，你说没你帅，啊，这是很真实的。当然了，我在前提知道你是情商低的情况下，我不会生气。但如果我是在平常的过程当中，在不了解一个人的情况下，别人这么回答我，我还是多多少少有点小不高兴的，对吧？但是如果你这样跟我说，你说涂老师你挺帅的，我认为这是一种客气。但如果你说涂老师你真帅，虚伪，这就是典型的虚伪。所以呢，真实是必要的，但真诚更重要。你为什么会情商低？
之所以情商低，其主要原因是因为他懒，什么事情不过脑子不加思索马上就说出来了，那是小孩的行为。小孩虽然直率，那是因为他没有经过二次加工，他没有在脑海当中去想这句话说出去是否对彼此的关系有伤害，甚至你没有作为一个男人，作为婆媳之间的双面胶去主动经营这层关系。说真话太容易了，倒是真诚地注意对方的感受，去努力经营一段关系，有一种尊重式的那种人情话反而难说。当然也不能过头，过头很油滑，你就是纯属懒，你就不过脑子就直接说出去。我赞同你的真实，但是要注重对方的感受，与其真实不如更真诚一些。其实从某种条件下来说，虽然我挺喜欢你的直率和简单，但我并不认为你足以托付终身，因为你还没有长大呢。而对于你来说，对方条件还算是不错，是再加上他的性格那么简单，所以你对他来说也没有太多的提防之处，恰恰这两点可能是你一直留到现在的原因。但是如果你没有高情商去引领着他，那长此以往的烦恼会越来越多，他不会成为矛盾的协调者，他会成为矛盾的制造者，而这种矛盾以后在生活当中是此起彼伏越来越多。所以你自己摸摸自己的胸口，你有没有这样的智慧？没有的话，我觉得东西虽然美好，但是它不一定成就你的幸福，就这样。我不认为这是个情商问题，我个人认为这是一个基本的礼貌的方式的问题。是你女朋友吗？是。需要尊重吗？需要。你说话尊重她吗？别人跟你说的话，你就把这个话毫不变通的传给了另外一个人，这是尊重吗？请问这不就是戳是倒非吗？其实我们在相处的时候，尤其是恋人之间，我们学会了彼此的尊重，其实就不存在什么低情商还高情商。好好琢磨琢磨，尊重一下，给点礼貌就好了。下面的时间一起进入到港荣蒸蛋糕，好吃不上火，黄金六十秒。小婷啊，其实有时候我说话是直了点，但是我也是为你着想，我真的很爱你，我不想让你受到什么伤害，那些我说话直不尊重你，我慢慢改正好不好？你还是好好跟我们在一起啊。我觉得你身上就是这个缺点啊，还需要很长时间才能改正，不是说一两天你就可以改的。但是我觉得我受了那么多的委屈，感情方面你也要为我付出一些，不能单方面只有我付出。我会来改正这些东西。有些东西不是嘴上说说，我希望就是说以后能看到你实际的改变。好了，两位请回吧，谢谢你们。来，请关门。好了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欢迎大家登录优酷、土豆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、乐视网、PPTV、距离、爱奇艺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。这对情侣的选择是什么呢？请开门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谢谢你们，请回。我们的节目礼品是由伊贝诗提供的保时捷专享套，在伊贝诗保时捷期间加一元多一套。本栏目礼品由天天喝天天美的玉芝灵即食燕窝提供。接下来就是见证你们浪漫的时刻了，来，各位请见证吧。见过了。其实咱俩在一起我也有错，以后我会像他们说一样，就是好好的
然后跟你说，有些我说话也不会说那么直，就是以后我们事情就一起学习。